从事软件开发工作性价比最高，但如何能快速掌握一门技术？字不如表，表不如图，图不如视频。从今往后，我就是你身边的 IT 讲师。学编程其实是一件很苦的事儿。我的目标是够全、够新、够精。听高老师细说 PHP。大家好，我是熊联的讲师高洛峰。大家好，我是妹子。妹子，上节课呢，咱们学了三个什么字符串输出的函数，一个是 echo， 一个是 print， 一个是什么？还有 DIE 对不对？对， DIE 是 ESIT 的别名，对吧？咱们也介绍了函数库有两套，那咱们建议使用就处理字符这套函数库，对不对？对，多字节那个只有遇到文章标题之类的，遇到汉字方式的才用，用的极少，99%咱们都用英文字符串处理函数，因为在写程序的时候大部分都是英文，对不对？不能是大部分，几乎全部是英文，只有输出的汉字才是中文。那个呢，就用一些截取的之类的，或者是中文的一些替换，那都很少使用了。那这节课呢，咱们来学习一下 print 和 printf 和 sprintf 这两个函数呢，是在 C 语言里边引进过来的。因为 C 语言里边输出就是 printf， 那它和 echo 有什么区别呢？ echo 是只是输出字符串，对吧？而 printf 呢，除了输出字符串，还可以处理格式。处理输出的这个数据可以按这种结构，比如说返回百分比啊、二进制啊、阿斯克码啊，这个是整数啊，对不对？可奇数的，还有什么十进制的，还有浮点数啊、八进制啊、字符串啊，还有16进制数，这样的格式输出，对吧？咱举个例子，比如说看一下 printf 什么格式化输出，输出的同时并进行格式的转换，在命令行的程序，比如C语言的程序，经常用到这种。而 PHP 呢，一般格式化，咱们都想输出什么样的格式，直接用 HTML 标签去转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比如转成二进制啊，或者转成什么阿斯克码啊，咱们也有对应的函数去处理，也很少用到这个，对吧？比如说我这块写成一，比如说定一个变量 int 等于100。这明明就是一个什么，就是一个整数吧，对不对？那如果我想把它转成阿斯克码怎么办呢？咱系统里边有两个函数，看一下，比如说一个是 ORD， 看到了吗？对不对？返回字符的阿斯克码值，传一个字符就给我返回阿斯克码，对不对？那还有一个跟它怎么的很相近的一个函数，看一下 CHR， 传一个整数就会给我们返回它的什么？它对应的字符，对吧？比如说100，如果把它看成阿斯克码的，它应该对应的字符 A 大 A 是97，对不对？97 98 99 100 D 大 D， 对不对？所以输出比如 CHR 这里边 $int， 那么我们看一下是不是一个大一个小 D， 97是小 D 嘛，对不对？65这97是小 A， 65是大 A， 对不对？啊，是小 D 啊，记错了。这是一种情况，对不对？那同样的，假如我不用这个，你看，用这个 printf， 看到了吗？第一个是格式化的，第二个是这个变量，将这个变量输出按什么格式输出？那我这块如果加一个百分号，什么阿斯克码？刚才咱看到是哪个？是不是依照阿斯克码的值，的字符是不是 C 啊？所以这块百分号 C， 那就将输出这个按百分号 C 是不是阿斯克码啊？你看我们输出的时候是不是一样小 D， 对不对？所以说有好多时候咱们不用它，因为处理格数有其他函数来处理，对吧？但是用它也可以。那咱们就看一下它都有哪些功能。那除了百分号 C 把它转成字符之外，比如说我如果原型输出就一个整数输出的话，什么呢？百分号 D 是不是一个整数输出啊？逗号，这里边百分号 D 是不是带符号的十进制啊？对吧？对。那这块一个 int 能在这两个位置输出吗？不能。你这里边有几个百分号，就证明你要处理几遍这个输出，
对吧？那你这块就有几个变量，看到了吗？第一个变量对应第一个格式输出，第二变量对应第二格式输出，这俩输出中间会有个逗号，所以呢会输出，你看一下，100逗号 D， 也就是输出的内容是第一个参数，听懂吧？如果都没有变量的话，比如说这样，我们可以直接输出字符串 ，print f， 你想输出什么字符串？跟原来 echo 是一样的，一行 a， 那中间穿插变量，八路宽 d， 你看一下，是不是100？跟 echo 是不一样，但是我们在这块可以干嘛呀？在输出的后边加上变量，这个变量我们可以按任意格式输出，比如说百分号 d， 看一下，是不是就100了？对不对？你可以按任意你想输出的格式，对吧？那刚才呢只选了两个，咱们分别看一下，这些都代表什么呢？对吧？和注意细节。那从第一来，返回百分比符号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假如说我这块百分号，我这前面再来一个逗号，每个我都在前面写啊，百分号百分号，对不对？那我这块再来一个 $int 小写的，对吧？嗯。是不是这前面有三个百分号？这个百分号是一个符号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，放在一起，输出的是不是返回一个百分号？对不对？嗯，然后我们再看其他的，这个百分号没什么用啊。二进制输出，把100转成二进制，那我们在前面逗号，再来个百分号 b， 对吧？那我前面是不是也得有一个 int 啊？导数符跟这个前面有四个格式化四次输出，是不是得有四个变量？当然，我四个变量用的都是一个，对不对？那输出一下，是不是11001000？这是100啊，对不对？那还有百分号 c 用过了，百分号 d 用过了，百分号 e 什么科学技术法，对不对？那我这块再来一个百分号 e， 对吧？那前面再来一个 int， 导数符 int 逗号，科学技术法按浮点数那种方式输出，对不对？1.000×10^2，是不是也是100啊？对不对？再来看一下，还有百分号 u， 无符号的使进制，跟 d 差不多，对不对？就是复数的话它不会怎么的输出，百分号 u 跟使进制是差不多的，只是无符号输出这个 int， 因为它没有复数。来，我们运行一下，是不是也是100？对吧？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些其他符号， f 是浮点数，对吧？100浮点数，假如100.a001吧，随便写几个，对不对？那看一下，按009或者是678三个数，对不对？按浮点数输出，导数符 i 百分号 f， 那我这块是不是还得加一个 int， 对不对？那看浮点数输出是什么样的，是不是这样的一个浮点数，对吧？这是不是都是浮点数？这个是那个按整数输出，是不是还是100？按整数输出转成 d， 对不对？是不是这些都可以格式？那如果我想小数点保留两位怎么办呢？你只要前面写上 0.2， 是在这写吗？对，你看一下，这是什么 0.2 什么什么的东西，对不对？110不是在这写，怎么办呢？在这儿啊， 0.2f， 那就是小数点后边保留两位。我们看一下是不是100.68，四舍五入了，对不对？那如果整体保留几位呢？前面也可以写，比如说3.2，那什么意思啊？前面是三位嘛，对吧？那比如说1.2呢？是吗？前面不动，对，主要是看点后边的，听懂吗？嗯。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，除了百分之 f， 这个是八进制，这是 s 是字符串输出，对不对？如果我想把这个按字符串输出，八进制、十进制，咱就不用试了，对不对？那再来一个百分号 s， 是不是按字符串输出啊？嗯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刷新一下，是不是就输出这个字符串？嗯。对吧？那如果我这块前面写个5s 呢？会什么结果呢？没有变化，对不对？嗯。所以这块就是一个字符串，前面可以加一些数字，没有什么变化，对不对？嗯。
其他的就不用试了。总之呢，它能格式化的就这么多，对吧？还有16进制的之类的，你可以酌情的去试一下。这个函数用的并不多，听懂吗？能格式化的部分就这些。那具体详细的，你可以参考一下这块 ，printf 不是 nf 这个函数，格式化输出。第一个参数是要格式化的，后边是不是多个参数啊？对不对？那这块下边也会给你一些它的跟它一些参考的东西，对不对？那其中跟它很类似的有另外一个函数，多一个 s， 对 ，sprintf， 这个就是干嘛的？它也是格式化，但是不是输出，格式化返回。作用是一模一样的，比如说刚才那个字符串，看到了吗？我是不是这么格式化的？按这个格式化的，格式化完是不是直接输出了？现在我前边加上一个 str， 也就是按咱们定义的格式做完之后，返回一个字符串，就是那个格式化后的字符串。你是输出是保存，你自己来定。而 printf 呢，就只是输出了，对不对？格式化的结果你是拿不到的。所以咱们有的时候用 sprintf 用的是比较多的，听着吧？它是不是输出的？你看 sprintf， 我们看一下，是页面什么都没有了。但是我想用刚才那个格式化的字符串，怎么办呢？对，你可以 echo str 换一下行。如果你想用多次的话，怎么办呢？你看，我输出多次就是刚才的那个结果。看到了吗？跟那个几个结果是不一样，对，只是他把格式化的字符串返回，而 printf 是把格式化后的直接输出，听懂吗？这两个函数只作为咱们了解即可，不用重点去掌握。如果大家学过西语言的话，那肯定对这个不陌生，因为西语言就是在用这两个函数做输出，对吧？好，那咱们格式化的函数呢，咱们就学这么多，看一下，一共有这么五个。当然了，也有 printr 和什么和 vdump， 对不对？但 printr 和 vdump 咱们干什么时候用啊？只是在开发阶段测试结果使用的，对不对？上线的项目你是看不到 vdump 和 printr 的，对吧？而这几个是有可能在上线的项目里边咱们看到的，对吧？重点这里边只学一个，只记住 echo 就可以了，也是咱们平时写的 die， 平时咱们也不用。看下面的例子，看到了吗？就是什么？连接数据库如果失败了，然后直接退出并输出失败原因，对吧？这个时候会用一下 die 之类的。好，那这就是我们这两节课向大家介绍的，稍稍学会一下系统函数库都有哪些，对不对？和最简单的输出，对，输出的一些字符串的一些函数，对吧？那下节课咱们看一些，开始看一些功能的函数，听懂吗？都是在咱们开发中经常用到的。那再讲的函数，只要是我讲到的都是重点，都是你平时经常用到的。而这几个呢，咱们说就是 echo 是重点，对不对？好，谢谢大家，这节课咱们就到这里，再见。